今天吃羊棒骨，嗯，白菜弟弟，你喜欢卤着吃啊，还是喜欢自己做着吃啊？哥、嗯，肯定卤着吃呀、啊，<laughs> 那不挺好吗？来，嗯，提醒你倒水。嗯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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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那个你来就来呗，别带水果和那个蔬菜了。啊,我听你的啊，快来！我先那个。哦、啊，那就进屋煮它。嗯。苏阳弟弟还来呢。嗯。弟弟。 锅放水，水到那个？呃、嗯，呵呵好，那个。呃、嗯，热不热、啊？帽子拿掉。嗯。 停停，差不多行了，啊、盖上盖子，我们喝茶。好嘞。苏亚弟弟，你到哪里喽？的那哥，你这新买的苹果十四吗？不是，这是苹果十三 Pro，是不是跟十四没啥区别？还真是。不过苹果十三 Pro 也很贵吧？ 不贵，这、就是我在转转上买的二手机，才花了四千三，比新机便宜了一半呢。好新呀，你不说我都看不出来是二手的。对呀，而且它还有专属验机报告，保修一年，强烈推荐你去转转，上面的二手电脑、平板也特别划算。好，等会儿我也去看看。嗯，嗯，水开了，焯水。嗯，这可焯好了。嗯。 你你把水拿去倒<行>了。行。我挺好了哥，好嘞。 植物油放，葱姜蒜放，猪皮竹叶这个那个放，爱吃的火锅底料放，滴滴放啊！停停停，好嘞好嘞。 放点老抽，颜色更美致啦。嗯。再放点草原花椒，草原的花椒放。大粒盐放。弟弟盖上盖。嗯。阿德拉哥哥啊，我来了，你来了那不挺好吗？正好煮羊棒骨呢，是吗？嗯。苏亚兄弟，水果蔬菜你都没带，太实在了。 百三 <laughs>，你啥话往哪边说呢？苏亚弟弟上桌喝茶，好，来吃糖，羊棒骨还有一个半小时就熟了，先喝茶聊一会儿。